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张道和。美国的死对头伊朗今天竟然放下了屠刀，他说：“我不要再制造核武了，我把这些浓缩铀通通都销毁，我只换取你美国不要对我的经济制裁。”大家看傻了眼。那为什么伊朗要突然转弯呢？很明显，你看到昨天这个世纪画面，这是川普在对叙利亚解除了经济制裁之后，美国总统竟然跟恐怖分子见面了。叙利亚的总统他叫做沙拉，过去甚至被美国列为所谓的黑名单，悬赏1000万美金，但现在竟然西装笔挺的在跟川普来做会谈。而另外一个转弯的关键就是川普今天在卡达的演说，他特别喊话了伊朗，跟他讲说，我们不再会在伊朗制造任何的核尘埃。随后伊朗马上说了，我们不再制造所谓的核武器，我们要把浓缩铀全部都销毁，甚至你派国际人员来国家监管我都不是问题。看到这个地方，包括伊朗，包括叙利亚，过去两个都是中国跟俄罗斯的小弟，现在通通拔出。看到这个地方，中东之行，川普在那边大卖特卖，最尴尬的会是谁？当然就是中国跟俄罗斯，他们这几年的努力，通通都打了水漂。现在川普的战略非常的明显，我只要把中东搞和平之后，现在剩下的中国跟俄罗斯这一些邪恶轴心国，我就能够更有精力好好来对付你。好，我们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第一位财经专家黄世聪，大家好；时评人员张宇轩，大家好；专业专家林廷辉，大家好；多元新闻记者李佳明，大家好。好，稍后资深社会记者林玉峰也会加入我们讨论。世聪，今天我没有办法想到，中东我过去看了一大堆战争、恐怖分子打来打去，现在过去最危险的地方叫中东，而现在最安全的地方也是中东吗？对，没错。事实上，中东在过去一段时间可以说是火药库了，里面包括说像宗教啦、种族啦，还有各个国家之间的这个斗争。你看，到处这个烽火连天。你看之前的2伊战争，然后紧接下来叙利亚内战，然后包括说以色列跟巴勒斯坦人，还有跟阿拉伯人之间的互斗，然后现在呢，南部还有也门的反抗军在这个进行恐怖攻击，看起来是乱七八糟的一个状况。就没想到这次川普来到这个中东之后，他目前为止似乎搞得有声有色啊，看起来的话，搞不好会把中东的这个战局呢，把它弄得比较和平一点点。好，那他到底做了怎么样一个动作？简单，他事先把沙特阿拉伯这些阿拉伯国家拉过来，拉过来，你站在我这边之后呢，以色列呢，以色列我也可以控制。你看他跟纳坦雅胡关系非常好啊，所以以色列现在呢，配合他的演出，轰炸这个所谓哈马斯。为什么？因为哈马斯事实上阿拉伯国家也非常害怕，他是恐怖组织嘛，对，你轰他没有关系嘛，所以等于是以色列我也搞定了，然后沙特阿拉伯这国家也搞定了。就这几天呢，他见了谁？他见了这个沙拉是谁？叙利亚的新领袖。叙利亚过去一段时间是谁的小老弟？他是听命在伊朗，还有听命在这个俄罗斯嘛。这个俄罗斯在叙利亚非常多港口嘛，就没想到港口基地现在都没了，因为他现在也来见川普，说，川普总统，我们要跟你好好的交流往来，感谢你解除对我们的所有的禁令。好，所以赵你看这是什么样的状况呢？你看过去的叙利亚是阿拉伯人，对，这个阿拉伯人都团结在一起的时候呢，这时候有一个人会很紧张，那叫做伊朗。伊朗是波斯人，他们有那种民族的不一样，像阿拉伯人都团结起来的时候，波斯人当然很紧张，吓死了。所以今天呢，伊朗丢出了橄榄枝，是说什么？我们愿意跟你谈这个你要在意作为核谈判，对不对？我们愿意跟你谈判。所以等于是说，你看原本非常纷乱的这个中东局势，似乎是被在川普的强力介入之下，你看已经获得一些改善的这个状况。虽然说还有一些纷争了，但是至少大纷争都被搞下去了。好，那你看。伊朗过去一段时间就是中国跟这个俄罗斯的小老弟嘛，他也没了，他目前为止已经逐渐要被这个川普搞定了。过去的叙利亚、俄罗斯的小老弟也没了，所以等于说他这一次来到中东之后呢，最大的输家就是中国跟这个俄罗斯，然后美国除了拿到大订单之外，事实上他这样经过他这样子的乾坤大挪移这样大法之后，中东看起来的话和平曙光似乎会慢慢的出现的一个状况。事实上这次这个川普来到中东来说，他当然想搞定美国跟伊朗之间的核谈判，那他怎么搞定呢？简单，你看你只要跟我美国在一起的，赵浩有没有注意到，大家都发大财啦？阿拉伯是不是也发大财？我给你 AI， 我给你发展，对不对？然后很多国家，叙利亚我也给你发展。所以你看到波斯人的伊朗的眼中，他会怎么觉得？好像跟美国打交道也不是不行啊。所以前面是有一块肥肉，当大家都在吃的时候，
我肚子还在饿。对，没错。那尤其川普这次他去，他对伊朗有呛虾、哦。他说呢，你这个伊朗不要再资助恐怖主义了哈，然后要停止这个血腥的代理战争哦，还有永久可验证的放弃追求核武器哦，他就跟你这样讲哦。然后他同时之间还制裁很多这个伊朗的公司，伊朗公司要发展这个弹道飞弹，我都制裁你哦，我给你一个这个一个棒子哦，要打你哦，好，要打你的时候，你看目前为止来说话，你看。伊朗的这个他的哈米尼最高领袖的他的政治军事还有核子顾问叫夏卡尼，他就说什么啊？我们伊朗决定好了，既然这样的话，我们决定承诺不要制造核武，然后清楚所以用可以打造武器的这个高浓缩铀的这个库存，然后同意把浓缩铀用在全民所需的，就民用所需的，然后允许国际监察机构来监督这个过程，然后以此来换除解除对伊朗的所有的经济资产。这样一个状况，然后他说，如果有可能，我们可以跟他签协议啊。但是如果美国人能够说到做到的话，我们当然可以有更好的这个关系。当然，目前为止，川普就说，伊朗愿意让步的话，那核协议就再成型了。然后我们不会让伊朗呢制造任何的核尘埃。所以看起来的话，的确，伊朗如果愿意让步的话，其实这是川普愿意要的。那川普要的话，你看。他要搞定了伊朗的时候，你看沙特阿拉伯国家更是对你心服口服，你连伊朗都能搞定、啊，真的是传神啊！对，好。不过这个目前为止来说，因为他是夏卡尼的意见，那夏卡尼意见虽然他跟这个哈米尼真的是非常好，他可以代表哈米尼的意志，所以如果假设哈米尼最后愿意批准的话，那可能这个核协议就会成型。核协议会成型的时候呢，伊朗可能就未来呢，他怎么办呢？他就只好跟美国站在一边了，他不可能这个再跟美国对抗了嘛，没有核武器的时候，所以中国跟俄罗斯在中东完全没戏了，他就没有而且他不只要他放弃核武器哦，你不要支持恐怖主义哦，还有要停止代理人战争哦。停止代理人战争的话，你看哈马斯也没了，对，那胡塞组织也门的胡塞组织也没啦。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他这一次来的话，我能够把伊朗问题处理掉之后呢，这些中东国家大部分都乖乖听我的嘛。所以就有人说，难道这个川普要拿到诺贝尔和平奖的一个状况吗？伊朗可以转弯，不会跟这个演讲是有关系吧？这个演讲哦。这是川普的说法，是川普的说法是什么？他说，过去那一些西方人来到你们这里，他们没有带给你什么，但说什么，你们现在有这些荣耀，都是你们自己给自己的。台下一直鼓掌，一直鼓掌，讲到心里了。没错，我觉得川普呢，他在对付这个所谓国际局势的时候，他的确他的想法不是只有所谓的价值观，因为事实上，在过去拜登时代的时候，他为什么没有搞定中东？因为他一直用什么人权啊来框住这个，但是中东人本来就不太吃那一套，所以你这一套所谓人权说在中东不会受到欢迎。但是呢，如果你看这个川普说什么，他说我们这边来这个地方的人都是坐了漂亮的飞机来到这个地方，但是呢，我们都没有，我们都是你这个发展这个地方要来自于拥抱你的民主传统，还有那些你所热爱的遗产啊。那我们正在干预这样的社会，就是外国人用他们的这个标准来干预你嘛。他说不要。他们甚至连自己都不理会这些社会，就是他们都不了解你们这些社会嘛。然后他告诉你们怎么做，但他们却根本不知道该怎么做。所以就是说他意思是什么意思呢？拜登过去用他那一套，或是过去的美国用那一套，我不管那一套了，反正我现在要的是什么？我要追求和平，就是让你们自己去处理这些事情。对，所以你看，人家讲了这句话之后，讲了让你看这个萨尔曼就是他们的王储就开心啊，就甘心呢。对，为什么就甘心呢？我跟他讲。事实上，为什么这样说？你看，他还承认萨尔曼是了不起的人，因为什么？因为过去拜登呢跟阿拉伯没办法解开心结的原因，就是因为萨尔曼他只是曾经杀了一个记者嘛，他就说，你违反人权，我不要跟你在一起。但是呢，川普不管这些，反正呢，我就是在国际秩序下面来说，他们中东或许就是这样，我没办法干预这些人权的问题，但是我可以让萨尔曼听命于我说，我就可以搞定中东问题。所以呢，抛弃这些所谓的人权那些价值观的时候，从利益的角度来出发，或许就是可以让中东可以缓和下来。所以川普完全就是把这一些中东的人完完全全走到他们心里面，他们完全被川普给收服了。对，没错，反正你们要的就是未来的发展嘛，我可以给你们好的发展，但是你们要听我的话，我们有一些作为把它做一做好，达成个共识，当然要推行起来更容易。所以你看，萨尔曼就很开心嘛。萨尔曼，你看，几年这个川普他要离开这个阿拉伯的时候，萨尔曼还走到他的飞机下面，他在那边等他离开，这画面是18相送，是不是？对啊，你看他你看这个川普还跟他这样拍，兄弟，我走了。那你看这个萨尔曼这边跟他敬礼，这好像以前我们那种军官有没有？如果上级的长官来说，在那边等他。
你会觉得很像那种感觉吗？人家可是王储哎，对，很像是副官的那种感觉，你就知道说事实上他对川普是多么样的诚心诚意，你就知道说事实上川普这一次来的话，搞定了阿拉伯国家。好，那除了搞定阿拉伯国家之外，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啊，你看他也可以抛弃过去的那些过去那种什么纷纷扰扰，我根本不管他。他这几天见的这个萨拉，这个萨拉不是普通人物了，他现在是谁？他现在是整个叙利亚的最高领袖，就是叙利亚的新领袖。这个叙利亚他最大，就你知道，他之前曾经是盖达组织。美国曾经要斩杀盖达组织，恐怖分子。对，然后盖达组织在斩杀，后来他跑到叙利亚之后呢，他参加叙利亚的反抗军嘛，他也一度是美国要追击的。美国曾经把他的照片放在这个项上人头，要追击他，wanted， 然后他的这个开价是1000万美金的恐怖分子，就这样1000万美金的恐怖分子。今天你看川普愿意跟他见面，摇身一变变成穿西装打领带的，对，没错。然后你看跟王储的这个领军这样，你看王储嘛，因为王储他最知道，你一定要让这个沙烏地阿拉伯的王储他最知道怎么去搞嘛，你要让他为一个中心，然后这个川普在旁边这样子，好，所以他们见面之后呢，就搞定了这个叙利亚。叙利亚就说我们愿意开放，我们愿意走向未来的光荣和平。他甚至还说了，之前有个传言就说，我们准备这个沙拉准备开一个条件，就是说让你在大马士革可以盖起川普大楼。所以你说事实上真就是这样嘛？所以我们就讲叙利亚在过去一段时间里面来说，这是过去都派系林立除了有过去的阿萨德之外然后北边有这个土耳其的势力然后南边又有这个黎巴嫩的势力、以色列的势力然后还有这个伊朗的势力，打成乱成一片嘛，对。然后现在为止来说话，这个绿色绝大多数来说都已经被萨拉所控制，还有北边是库德族所控制，所以现在已经慢慢变成是叙利亚能够说话的这个状况嘛。那叙利亚能够说话，你看这样谁给他引路？我们就讲，你到一个地方去，你要找那个传楼给这个中东谁是传楼给现在谁是中东的老大？当然是。目前为止，当然川普是最大的老大，但是中东的阿拉伯国家老大是谁？萨尔曼嘛，所以你就把萨尔曼找来，听王储就对了。把他找来，然后请他来处理这些事情，不就搞定了吗？所以为什么他能够搞定？其实萨尔曼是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所以未来当然中东有可能会慢慢和平。所以就是说中东，你看，因为他昨天不是就说吗？我们知道他之前到这个中东访问的时候，他不是说，我准备对一个国家宣布一个破天荒的这个消息，然后会让这个国家人民会非常开心。就是叙利亚，正值去叙利亚，他对叙利亚所有的经济制裁全部都解除。那解除之后，你看叙利亚民众变得多开心他们是彻夜狂欢，对他们上街头去去狂欢。为什么？因为未来会有非常多的东西可以大举进到这个叙利亚来，他们生活他们当地还放烟火来庆祝。没错，因为我跟他讲，过去的这个叙利亚在内战之前，它其实经济成长率是不错的。中东其实大马士革是中东数一数二的大城市，就没想到因为内战搞了乱七八糟，就现在重新可以回到这样。美国又要答应了，现在听说了很多那种美国资金美式资金准备来投资都要进来了，所以对他们来讲是个大好发展的机会，所以他们当然很开心嘛。所以我跟你讲，跟着美国走会发大财。那这样子的话，当然他们中东国家都会跟着美国走。好，所以因为你看中东现在跟这个美国走了之后呢，现在有一个人看得非常担心，那就是习近平。所以习近平这几天的时候，他的下巴都掉下来了。对，所以事实上，这个川普在中东的时候，他在北京搞一个什么，跟拉美国家呢，再改一个这中东拉美国家跟中国的一个高峰会。你看很多拉美国家都来啦，之前包括说鲁拉啦，还有包括说哥伦比亚的总统都见习近平然后跟他开了非常多会，然后签了非常多约。这告诉你什么？告诉你中国会紧张，中国要拉拢这个拉美的国家。不过跟你讲，拉拢这些拉美国家到底有没有用呢？事实上，这些拉美国家呢，他决定了要投资约莫是400亿美金左右的一个数字，400亿美金你就可以拉住这些国家吗？当然没有，人家就看你的钱嘛。你看他是要给人家钱去拉他，那我们来看一下川普是怎样。川普是让你出钱，你在沙烏地阿拉伯出了6000亿美金，人家是给我6000亿，是给人家400亿。对，然后这个中东的这些说阿联酋，你是给我1.2兆。然后卡达也听说要到1.2兆，你给我这么多钱，然后我来保护你，这样才是一个国际上的这个状况嘛，我们互取所需嘛。但是事实上，这个拉美国家需要中国保护，不需要。你给我钱，我当然好所以我当然愿意去出席所以这个都是假面的好朋友。真正能解决他们的问题的，那才是真正国际上的老大。谁能够解决他们问题？那只有川普嘛。因为这一次在川普的中东行，我们看到他赚得盆满钵满之外。第二个，叙利亚，他也跟这个恐怖分子来见面，也成功的虏获他的心。第三个是我今天怎么都没办法想到，这根本就是美国的死对头，中东死对头叫伊朗。
伊朗之前你怎么去炸他，你怎么去吓他，他都不想理你。今天竟然说话，他说我真的不要制造核武了，你这个浓缩铀，我甚至也都不要，甚至你让其他国际组织来我国家看都没有关系。怎么这么大转弯？你想想看哦，一个区域的黑帮老大的伊朗，如果他底下的小弟都被端掉之后，你觉得这老大怎么办？他当然会吓得要死啊！为什么呢？因为小老弟胡塞组织也现在被这个国防部长、美国国防部长不是在端了吗？对。另外一个就是哈马斯也端掉了，不是吗？还有在哪里？在叙利亚。叙利亚是什么？这个所谓的阿萨德政府啊，就是跟伊朗他们都是什叶教派的。现在改成这以后就是沙烏地阿拉伯是老大哥嘞，开玩笑，伊朗他想一想，环顾四周，没有我的小老弟，我到时候什么，我将军变成是我啊，自身难保。对啊，自身难保，所以他现在赶快和平的橄榄枝赶快伸出来啊，来跟这个川普会议会，为什么呢？因为伊朗也想赚钱啊。为什么伊朗想赚钱？大家都在赚钱，我为什么不能赚钱呢？而且你发现是，我觉得叙利亚这件事情非常非常重要。为什么呢？因为你知道，在以往来讲的话，俄罗斯是借由阿萨德政府，然后进入到这个地中海的这个沿岸。对，你知道以前来讲的话，如果俄罗斯的黑海舰队要出来，你要经过多少的关卡？包含土耳其，你要经过波斯海峡才能出来。结果呢，在叙利亚当时就2个港口就给这个俄罗斯用，还有很多军事基地。现在呢，你看全部端掉了。这个川普来讲的话，仅仅用了2周时间，就把这个普丁投入大概10多年的这样的吸血，一夕之间化为乌有啊！你觉得这时候这个川普的这个手段真的是很厉害哦？2周对人家10年，直接端掉了。是啊，那你知道这个叙利亚国土多大吗？它将近台湾有将近5倍大，比台湾5倍大多，你知道吗？它人口数也将近台湾2500，台湾2300万人，那就2500万人啦。你知道这些以前来讲的话，当时叙利亚内战所引发的欧洲难民问题，就是从叙利亚出来的。对，所以搞得欧洲那个右翼啊，这个政党啊，想要上台，想要赶掉这些难民，然后再来一件事情。你以为叙利亚没有钱吗？叙利亚就是又太有钱了。叙利亚内部来讲，200多个民兵组织，这200多个民兵组织都是靠什么在赚钱？石油在赚钱。所以其实叙利亚内部来讲是很多石油、很多天然气的。所以今天来讲的话，如果叙利亚这些稳定下来了，局势稳定下来，经济开发开始进行了，这个国家会很赚钱，你知道吗？会很有钱的。是这样。对啊，然后伊朗当然也是很多，但伊朗想说，我干嘛跟你打？我也要来赚钱了，对不对？对。所以你想想看一件事情，如果今天叙利亚开始赚钱的情况下，你觉得国际上的油价会怎么样？当然一定会持稳平稳下来，对美国内部的通膨也是有帮助的啊。所以这其实是连环套，你知道吗？那个川普他只仅仅用了几句话就把这个事情摆平。什么几句话？其实以往大家都说美国要干涉中东的各国的内政，有没有？阿拉伯之春，记不记得？阿拉伯之春在干嘛？扳倒这个埃及的一些政权，扳倒那个阿拉伯世界的一些政权。但现在川普说什么？我尊重各位，然后呢，你们各自发展，然后你们自己去管自己的国家。所以你知道，刚伊朗也心里很清楚啊，那就代表什么意思呢？代表伊朗这个政权是可以继续活下去的。那既然这个政权继续活下去的话，我不跟美国搞对抗，我跟美国来合作，跟川普来合作，何尝不是一件好事情？刚好有这样的一个机会，伊朗当然先释出橄榄枝，测试一下川普的意思是怎么样。如果川普真的可以把伊朗的制裁拿掉，然后大家好好来发展经济来讲的话，中东问题其实就稳定下来了，就和平了，稳定下来。那其实中国跟俄罗斯下一个是谁？就是俄罗斯了。因为俄罗斯这时候就觉得，这个中东也处理掉了，这个老美也真的是蛮厉害的，干脆我跟他好好合作好了。所以俄罗斯接下来普丁就下一个就换俄罗斯了，然后再来最后将军就是中国。所以中国里外不是人啊，到最后搞到最后，你中东和平部分来讲，你看处理那个以哈事情，说提出所谓的2国的方案，对，结果现在呢，没有人在讨论啊。你提出这个所谓的这个要处理伊朗跟这个所谓的沙烏地阿拉伯之间的什叶教派、逊尼教派问题，现在有人在讨论吗？没人在讨论啊。所以今天中国的方案完全不可行。今天川普一来的话，大笔一挥，结果接下来来讲的话，整个美国在中东的那个气势啊，还有它的这个支持度啊，整个全部都上来了。所以换句话说，美国这个在玩国际政治真的是有它的一套。而现在来讲的话伊朗它就是先伸橄榄枝，这2周内应该有一些变化。什么变化？就如果美国可以跟伊朗达成某种这个共识来讲的话，或许中东的问题在川普的这个领导之下，基本上就很快的就把它解决掉了。有轩，我们刚刚有提到这一次为什么伊朗会突然大转弯，很多的原因都跟叙利亚是有关的。你从来没有办法想到，
美国的总统竟然会去接见，会去会见一个恐怖分子。刚刚有提到1000万美金的恐怖分子，穿着西装笔挺哦，大家以为是长这样对不对？没有，我给大家看另外一张照片。人家过去是这样，他是真的是恐怖组织，真的是拿枪在打的。照我这叫浪子回头金不换嘛。毕竟呢，美国总统川普都已经见了他了，但这位莎拉哦，各位啊，他不只是改头换面而已。赵和，你知道你刚刚比这张，你看哦 ，Stop these terrorists， 阻止这个恐怖分子，你有没有仔细注意到一个？来哦，这个啊 Muhammad al-Jalani， 怎么念都不会是莎拉，就算我发音不标准，不是莎拉就不是莎拉。赵，他连名字都改了。真的是改头换面，这是他以前担任恐怖分子、担任圣战士的名字，人家现在呢改回他的本名，正经的政治人物、生意人，他叫做莎拉。OK， 所以以前的什么 Al-Jalani 我不知道怎么念。OK， 反正已经变了，他已经不是同一个人了。而当他见到川普的时候，你要知道他有他的背景跟脉络。我就反问一个问题哦。即便说他现在作为一个叙利亚的领导人，大家都知道嘛，先前把阿萨德政府给推翻掉，6个月闪电战，直接把他赶回去俄罗斯。但不对啊，那怎么会突然间改弦易辙？哇，川普变成他的妈亲妈，称赞他，一直说这个好棒棒，怎么可能这样？因为代表当时那个闪电战，谁的影子在后面？美国影子在后面嘛，当然是有他在后面撑腰支援，才有办法这么速战速决嘛，不然阿萨德又不是吃素的，对不对？那你想想看，所以对他来讲，为什么会跟他见面？第一个，他等于就是说，哎呀，奖励你，毕竟呢，这个小老弟啊，干好这一票干得漂亮。但是我们现在讨论到的重点是什么？以前谁做安呢？各位，这真的是同一个人啊！你不要说我们在那边乱讲哈。啊，现在变成他引导，这其实有玄机哦。为什么？因为他其实哦，他一路来，你如果了解他的背景跟脉络的话，你知道他最早的他的家庭呢是在所谓的叙利亚的戈兰高地。那在戈兰高地呢，你知道为什么他后来呢会流离失所，变成是恐怖分子吗？对，被以色列赶跑了。OK， 以色列是把戈兰高地给占领，给拿下来了。对，然后就把他们全家赶出去嘛。他爸爸也就是一个小小中产阶级嘛，所以他就开始很恨以色列嘛。然后从这个我们讲第2次巴勒斯坦革命之后就恨死了嘛。但到后来之后完全不一样了。为什么？悬赏1000万那个是以前的事情，因为他后来呢就发现说不对，西方呢感觉呢特别好，而且呢我们的国内的经济呢很惨。刚刚是不是讲说他很有钱，对不对？挖石油，对不对？但是还有一个问题，没有人投资。这才是最大的问题。对，我们有钱都自己有钱啊，那等于5%，他们说我光是被美国制裁之后，50%的投资全部都不见了。所以你说美国当时的凯撒法案把他们掐得死死的。对，所以他就觉得说不行，我们国内有这么好的资源，这么好的经济，一定要发展。所以你知道吗？他就开始慢慢想法转变了，从开始脱离盖达组织，然后呢，从原本呢叫做什么叙利亚征服阵线，改成说不是我们解放就好了，不要征服，变叙利亚解放阵线。然后呢，人哦，他随着他不同的时期开始变。来，你看哦，这个时候其实他已经变了，为什么？ OK， 他这时候呢，虽然说他是伊斯兰努斯拉阵线的领导人，你看哦，标准头巾，然后你看他的胡子哦，他绝对不会去修它，对，胡子就要给他乱乱的，然后穿这种绿军战装，代表什么？自己骁勇善战、剽悍，对不对？但后来呢，开始我们讲越来越整齐了，你有没有发现？到了 Phase 2的时候，胡子不一样了，对，头巾也不戴了。 他戴帽子了，哎，他逊尼教派的，他头巾也不戴了，然后胡子哦开始慢慢修，这代表什么？他希望能够借由自己形象上的转变，来带动了他整个我们讲个人人设的一个转变。因为他到后期一开始他是非常激进教派的，没有错，在他年轻时的那个成长背景，但后面呢，他都一直改变什么？变成是多元。 兼容并蓄，能够呢，希望呢，整个把叙利亚的文化呢，跟西方可以做一个接轨，不要再那么应景。所以你看哦，之后他开始产生一个极大的变化，他连帽子都不戴了。对，然后他的胡子，我跟你讲，修的那个角度漂漂亮亮，感觉每天早上都在修剪。而正好你看哦，一般来讲哈，我们讲说传统的这种我们讲的这种中东区域的人物，就算他穿西装哈，他也会穿那种全黑的，对不对？但是你看他的领带。 开始出现花俏了，有双色的领带，甚至是呢，在2025年见面的时候呢，他开始越来越我们讲花俏，开始有时候穿什么深蓝的西装啊，然后那个白底配上那种蓝白相间的领带啊，然后整个人撸来撸啪哩。但他现在为什么被评为说《时代》杂志2025年100位最具影响的人物？很多人以为说哦，因为他卷发叙利亚吧，其实不只是这样，
因为以前叙利亚呢，我们讲是一个相对非常传统、非常保守的一个国家，对不对？那长期呢就处于战乱之中，但对他来讲，他是有生意头脑的，而且他是我们讲的有求新求变的。不然你想想看。其他的我们讲的中东的地区领导人，的确他们本来就，比如说我们讲沙特啊，比如说我们讲到之后的阿联酋啊，他们的确对 AI 有这个想法，但叙利亚不是哦，以前都不一定有办法接受这种东西，他现在变成说，哎呀，我们也要开始去发展这些新的科技啊，跟美国接轨啊，赚钱才最重要的，对不对？比起呢，你拿子弹打我，我更希望呢，你拿银弹来砸我，所以他就开始去做一个改变，而他的才会因为这样呢，被封为所谓我们讲的，不只是结束战争，更有可能的未来甚至是会促成。叙利亚跟以色列，各位，我不是在开玩笑啊，真的有可能国家正常化，甚至是有可能建立邦交，你都不知道。因为川普这一趟去，我很认同刚才施荣哥的讲法，真的是他是有想要拿诺贝尔和平奖，对，而且还可以赚钱，怎么会有这么好的事情？佳敏，我们刚刚提到有钱真好，有钱仇家都能够化解，但在法国，在巴黎，有钱不好，为什么？现在法国竟然出现了叫做必杀风暴，短短的半年之内，竟然有5起这种掳人案件。没有错，我们透过这个画面可以看到，现在在法国加密货币圈人人自危。你看，就在大马路上，光天化日之下，他们在干嘛？一台白色的箱型车，3个蒙面的歹徒冲了下来。你看人行道有2个人倒在那边，对，这是一对夫妻，而且太太还怀有5个月的身孕。结果你看他们要想办法把太太给拉上车，拿棍棒、拿枪托不断的去打，但是还好旁边有路人，赶快见义勇为出来相助，才让他们避免被这3个歹徒给掳走。这个事情就发生在5月12号，在法国的11区。当时他们3个歹徒下来之后持枪在打，对，结果过程当中这把枪掉了。结果那个孕妇倒在地上，她捡起枪就往旁边丢，你知道吗？她是一个孕妇，她赶快把枪往旁边丢之后，旁边有一个路人看到，赶快跳转，对，他们有危险了，赶快把枪拿着来对着这个歹徒。那旁边又有另外一个见义勇为的民众拿着这个灭火器冲了过来，要去把这个歹徒给打跑，所以他们才在这个慌乱过程当中，好不容易幸免于难，没有被他们这3个歹徒给掳走。所以幸好那个孕妇第一时间还有把枪给拿走，不然这出大事了。这看起来就跟电影情节一样，真的惊险万分。但是仔细去查，你看。当时警方到现场都去问，他们看到说，这个女生的丈夫啊被打得满脸是血啊，2个人不断的反抗，大声呼救，女子把这个枪给打掉，丢到远处，还好2名热心的路人赶快来营救。那后来警方去调查，就是说，这是一般的这种街头掳人案件吗？告诉你不是哦，因为这女的大有来头。为什么这么说？因为她是法国加密货币 Payment 的共同创办人，她的女儿啊。所以你知道，她的目标很明确，我就是要把这个女的给掳走。所以她的目标是什么？是这个加密货币，她的家人，她把她掳走，然后来跟你要求赎金。而且警方一查之后发现，原来背后有这层故事。为什么又发生了？为什么我说又呢？因为这起案件发生不到半个月之前，发生了一起几乎是一模一样的事情。一模一样事情。5月1号那天，同样是在巴黎。看到3个又是这种白色厢型车，3个蒙面的歹徒，他们在干嘛？直接掳人走嘞！他们押了一个男的直接上车，而且这个人他是一个中年，年纪稍微偏长的一个男性。这个人是谁？他是加密货币上一个加密富豪的爸爸。所以他把他给掳走之后呢，还传讯息，跟这个加密货币的富商讲，就说你要希望你爸爸好好平安回来的话呢，把钱交出来，数百万欧元的这个赎金，而且还不是说只跟你要钱而已，我还把他断指的影片传给他儿子，这么狠，就是传给他富商，你不给钱，那接下来可能不是只有断指而已了，所以家人只能赶快把钱通通都给汇过去。那当然之后给钱之后。歹徒有放人吗？没有，最后还是靠着警方去突击、去攻坚，把人质平安的救出来。那最后呢，警方总共逮到了7个人，这7个人什么来头？全部都20多岁的年轻人，年纪最大才27岁。你就知道，那这些年轻人到底哪里来的？20几岁变成街头掳人，而且他们的目标都很明确，都是要掳这种加密货币致富的这些富商也好，富商的家人也好。而且你刚刚看到他讲说他断指的这个影片嘛。为什么又发生断指的影片？为什么我又说又呢？因为在今年的年初就发生这一事件。我们来看到这个 X 光片，你有没有发现哪里不一样？这边少了一截啊，小指不见了，对不对？这是谁的 X 光片？这个是
这个虚拟货币大亨巴兰德他的 X 光片，因为在今年1月份，你会觉得走在街头很危险，对不对？那我待在家里总安全吧？拍摄照合1月份，巴兰德他跟他的太太就在法国中部的豪宅里面。被10几个人闯进去，强行给掳走。10几个人，而且掳走之后，他跟太太被分开到2个地方去囚禁。接着，他就把他的手指给断指了。断指之后，再把这个东西，直接把断指寄给家人，就说来，你要他获释，你把钱交来。所以你可以看到，包含5月份最近的5月12号、5月1号到这个1月21号发生的这几起事件，目标都很明确。所以你就知道，现在在加密货币圈当中，人人自危，因为就怕这个必杀风暴吹到自己身上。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